其实之前有很多网友有很多的猜测，比如说你敢这么任性的辞职，那要么就是富二代生活无忧，要么就是以前这个工作单位实在工作的太不顺心了，太不满意了，所以决定毅然而然的就辞职离开，是这样吗？其实这两个都不是。有一个人打电话跟我说他要免费资助我环游世界的时候，我说谢谢不用了，我还行。那会儿我正在瓷器口逛街，准备去吃那个鸡杂的时候，他说我想问一下，你是富二代吗？你这么有底气？我说我没有，我妈就是一个特别普通的退休工人，她以前是个会计。然后我姐姐也就是一般人，但是这跟有钱没钱和赶走不赶走之间没有太大的关系吧。那这11年在学校做老师开心吗？我觉得那是我特别开心的一个经历。我在学校里应该是属于特别拼命的那种老师，在工作当中我是一个特别比孩子还会玩的人。我曾经做过最挺奇葩的一件事，就是我那时候喜欢写字，也喜欢看一些东西，就每天上课之前我都会在课前可能给大家分享一个故事，然后让他们谈谈感悟，就这种故事吧，他肯定要积累。然后我就那一段时间就看到了很多好故事，然后就是通过跟同事交流，有时候大家可能不太能记忆深刻，怎么办呀？我就想了一个办法，我就把这些好文章就是拿手认真的誊抄出来，正反两面，然后每个星期是6个故事。为什么要准备6个故事？因为我们女厕所有3个门，我要把它放在女厕所里面，大家必须得看。然后我就很认真地找了3根那个绳子，就正好从上面那个放包的那个地方系下来，就正好放在那个位置呢，是你正好面前的，就是我不得不看，不得不看的地方。下面弄一个夹子，因为我不贴上去，因为我每周要更换，便于我更换，不会把那个门弄得很黏，就挂一个夹子，夹上面就夹了一张这个纸。看完正面呢，你还可以看反面。然后我还在旁边别一根圆珠笔，就是谁看完之后特别有感想的时候，还可以有感而发。就真的很多人在上面还留下了他的痕迹。独创的马桶教学法。对，然后这个就被我称为厕所文化。所以当时干的挺多，就是类似这样的事儿。包括我为了去给一个班级学生做活动，我买了一个那个机器猫那种玩偶，真人玩偶的那种衣服，我大夏天我穿着那个衣服就在台上跟学生们做活动，就是我自己都印象不深刻。后来有一个孩子就曾经写到过我的那堂课，他说我就看到顾老师把那个头套特别大就摘下来之后，整个汗水把那个头发全都湿的贴在脸上，但我特别高兴，因为那个机器猫对于我们来说是代表梦想的，伸出援手。对，然后就带着他们一起去做活动，我挺愿意的。就是可能做一节活动我可能花1500，那是我1/3的工资，但我觉得花在这地儿特别值。